你好，我係來了，我來咗報户口。哇，很得印象哦！一平恭喜哦，我啱結太了呢。介兩日咧，恭喜你哦，彩電兩王咧，好等你到第60年內來登記，希望愛發300萬元以上呢。一平，你看，生意呢上來，強家聰明強愛獎，強家公都當3萬哦。真是咯，什麼啦？來，兩種新強數，請你寫好來，名額按好嗎？我到兩位喊做得量，生育補助1萬元。身份證有帶嗎？有哦，第2種潤紙。安姑，哇，用紙笑到很得印象，很白日聽懂聰明。我都當你老幾講懂到會呢，當你可能記日睇，我就歡喜咧。阿爸阿婆咪絕對懂歡喜呵。記得當你摸住日白啊看，就開眯小眼，睇紅事情就係來南用紙呢。很好，錯啦，日平。我到朝勸嘅媽祖廟，都好入送寶貝口福台。等下你少少辦好事，就得去看下哦。希望小朋友家家平安狀態。好，什麼呢？這係最新嘅戶口名簿，貴費30元。請問你係順沙辦理小朋友嘅健保卡嗎？好啊，麻煩你了。請你寫一下小朋友嘅名額。出世嘅時生年日，小朋友嘅身份證號碼係 B123456789。兩下我哋都為強時間通報健保局，記住為持同家寶。小朋友係聽阿爸投保嗎？冇唔錯。好，因為小朋友係第100辦健保卡，是唔是收費？健保局老愛都有連線，2-3隻工作日。就為老健保卡寄到業務卡，請問要寄到戶籍處置，也係其他通信處置呢？哇，呢片拜託寄到戶籍處置就好。好，兩位也有注明小朋友係話阿爸家寶嘅，我哋資料都傳出去咧，也係健保局嘅父母專線，韓白係有乜嘅狀況，你是報小朋友嘅資料，健保局一查就地咧。麻煩你算一下，這係生育補助費1萬元，這篇請你簽下名。好，安樣就好寫咧，恭喜哦，一平。